Yo, what's up？ 欢迎回来 Rider ATH， 我是阿豪 ATH。平时我们在 review 车的时候啊，一般上我们用的方式都是比较快，整个节奏很快。像这一次非常感谢 Chery 啊，它可以把这一台刚刚发布的 C segment SUV Chery Tiggo 7 Pro 借给我们1-2个星期，让我有机会可以慢慢的、好好的体验这一台车。那既然是慢慢的、好好的体验这一台车，就要把这台车加远一点，再多人一点，把东西塞满这一台车，才对得起我的观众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今天我们就来细细品尝身边这一台非常好看黑色的 Tiggo 7 Pro。今天是我拿到这台车差不多1个礼拜了啦，然后平时我们借车哦，都是把它驾去一个指定的地点做一下拍摄，然后边开边走边讲解，我是觉得有点无聊了，所以这一次我们做的东西比较不一样，我们带队把 Rider ATH 团队全部人塞进这辆车里面啊。当然今天这个环境大家都知道，我们是来露营啊，我们要把这些露营器材啊，一些 camping 用的东西，一些吃的东西放进这台车的后箱，我就装了一个大箱子，结果来到车后箱，我才想到，哦，我没有手开车门，结果它就非常智能的双闪了一下，打开来，那个感动啊，哇，真的是很难用言语来讲解。你们如果有时常去 shopping， 有带着小孩子，手要牵着小孩子，要拿一大堆东西，袋子之类的，你的车尾箱如果会自动打开来，这一点真的是很加分。那当然，打开它的尾箱盖过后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尾箱空间真的非常的大。我们4个男生啊，有行李，有拍摄器材，有一些吃的、喝的，还有一些换洗衣服之类等等的东西，我们通通都有带齐哦。可是这一辆车的后箱呢，它都可以完美的应付我们的需求，所以我觉得这一辆车如果是给一个小家庭，可能是一个年轻家庭，你们有时常要出外旅游1-2天的需求的话，这个尾箱空间真的很赞。我们今天讲解的是一台 C segment 的 SUV 嘛，最加分的点就是因为它的价钱，它的价钱令到你在拥有这一些功能的时候更加的加分。因为这一台车你只需要用一个 B segment 的价钱，你就可以拥有一台 C segment 的 size、C segment 的动力。这一台车是一个1600cc 4缸涡轮增压引擎，实际把它开在路上的时候，我们体验到的东西是这台车的引擎动力绝对是够用，它的压箱的换挡的时候的反应力，我可以讲它比起它的那一家竞争对手是来得更加顺畅一点。这一台车的 interior design， 我相信是很多像我这种30岁甚至于40多岁的人，可能更年轻的朋友也会很喜欢哦，真的很好看。它不会很多复杂的那些线条，当然也有比较年轻的一些元素，好像 carbon fiber 的这个饰板 ambient light，这个 ambient light 晚上真的很美很好看。然后还有一个2个屏幕组成的一个全联屏，还有 Apple CarPlay、Android Auto 还是无线的。而且如果是在做一些 reverse 啊，还是一些比较狭窄的路要 parking 的话，这台车也是有一个360度全景环绕影像啊。Chery 宣称是540度啦，就是可以把你的车整台变透明这样子，好像车底也有 camera 在拍一样。这个功能非常高清，而且它还搭配了整台车前后的一个侦测雷达来做到进行侦测，这一个真的很赞。椅子舒适度呢，我觉得这一台车它就是一台 C segment SUV， 所以坐在里面它的椅子非常的舒适。前面有2张电动调节的椅子，它没有跟你分 spec 啊 ，low spec 就要手动，高 spec 就是电动，没有。这台车只有一个等级，只有一个 variant， 就是现在你可以用12万左右买到的这一台2张电动调节椅子，而且这个电动调节椅子的底部呢是还有加热功能。这台车就是那么贴心，它在一些小小的
细节上做到很加分的 point， 所以我个人很喜欢。再来就是音响方面，我们没有办法 test 这个音响给大家听，因为可能会有一些版权的限制。但是要跟大家讲的就是这一台车呢是用 Sony 的音响，所以 Sony 日本大厂品牌，这个大家绝对放心啊。这台车啊真的是很适合一家大小出游诶。小孩子最喜欢什么东西？喜欢新奇的东西，对不对？这台车有天窗，你可以把它的全景大天窗打开来吹风。对小孩子来讲，对你的女朋友来讲，这一点一定是很加分的。而且长途行驶必备的东西是什么？饮料，对不对？如果这台车你要在车上喝饮料，在 7-Eleven 买了放在你的置杯架上面，过后就不冷了，不好喝。可是这一台 Chery Tiggo 7 Pro 呢，它的中央扶手 armrest 打开来，里面哦其实是有这个冷风的嘞。所以刚才我们就做了一个小小实验，我们要看它到底可以几冷。结果我们从 Johor Bahru 把这台车开到这里来的时候，里面的饮料还是保持是冷冷的，这一点很赞。而且它的容量非常的大，我们可以把一支1.5 liter 的 Coca-Cola 放进去，再放4罐铝罐的汽水，所以我觉得太实用了。你一家大小出游啊，小孩子也会很开心，你肯定也会很开心。至于这台车的 Exterior、Interior， 我们在之前的影片啊，其实也是有做过很详细的讲解了。那现在我们就把这台车开上路，深度试驾一下，给大家知道这辆车开起来到底是什么样的感觉，它的 brake 吃不吃啊，它的车脚好不好啊？那现在我们废话少说，直接就来体验一下它的试驾感觉是怎样的啦。OK， 现在就是这一台 Tiggo 7 Pro 的试驾体验啊。其实这个试驾体验是浓缩版本啦，因为其实前几天我们已经长途驾过这辆车了，就是用现在的这个行驶过程来顺便跟大家讲解一下。我在2-3天的时间驾了500-600公里。首先我们来讲一个大家都很在意的，就是它的 brake 到底吃不吃啊？其实这辆 Tiggo 7 Pro 对我来讲啊，我会感觉得到它的 brake 你要踩多一点点，但是绝对不是那种讲踩了刹车不会停，它肯定还是会好好的把它停下来。而且这一台车是有一个 ADAS 的系统，真的遇到很紧急的情况下，好像有时候我真的是分心，前面的车突然紧急刹车，然后它会帮我刹车，这一个是验证过的，但是没有画面，因为那个是突然发生的事情，它的确是有帮我刹车。然后一般上我们平时在开车的时候，这个刹车力道绝对是够用的。可能我个人是比较习惯那种赛道模式的那个刹车力道啦，所以可能我觉得这个 Tiggo 7 Pro 的刹车力道，如果可以再加强一个5%、10%、15%，可能会更好。这一种刹车力道呢，其实是有一个优点的，就是如果你载满人或者你载比较年长的朋友，比较容易晕车的朋友啊，你在刹车的时候不会有一个很强劲的 braking force 啊，所以这台车它整个 setup 就是偏向于舒服舒适。当然其他方面还有很多人在意的车脚好不好。这辆车的车脚啊，我只可以讲它是偏舒适的，它不会给你那种叫 Sport SUV 的那种 feeling， 它也会比我们平时开的 Sedan 来得更加柔。经过一些路坑还是一些颠簸的时候，你会感受得到是这台车它会用比较柔的方式来 absorb 掉那个撞击。所以这一点对于追求舒适驾驶的人啊，我觉得这一辆车你们一定要去尝试一下，一定要去 test drive， 我相信你们都会很喜欢。然后因为这一台车是一个 SUV 嘛，就是一个 crossover 车型，所以它的离地间隙会比较高，比起我平时开的 Sedan 这种车，它的穿越力会比较好，所以我们可以把这种车开去一些比较轻度的 off-road 啊，非铺装路面，甚至沙滩。但是你不要去那种软的沙，因为它不是 all-wheel drive， 如果陷下去的话就比较麻烦一点点。这一台车它的后面 suspension 是 multi-link， 所以在应付一些高速啊、转弯啊，甚至一些烂路啊、非铺装路面，肯定都是比 Torsion Beam 来的更加好啦。动力表现方面，这相信很多人都很在意啊。这个1600cc 4缸涡轮增压引擎呢，它的扭矩啊是290 torque， 在静止状态到加速可能100、120的时候，你是绝对足够的这个动力。比起同样价位啊，我们不要讲 segment， 我们讲价位的话，这一台车应该是我驾过动力最好的 SUV 了。有一个东西是比较容易给人家忽略的，你们去试驾新车的时候，可
可能你们体验的时间不够长，你们体验不到整台车的 NVH。你不要看这台车只需要12万左右罢了，它的镜子是双层镜，所以在上半部啊，我们可以听到的是这个噪音值啊是更低的。CR-V 也没有双层镜啊 ，Corolla Cross 也没有双层镜啊，可是这一台12万左右的 C segment SUV 又给你双层镜。如果你问我这台车买得过吗？绝对买得过。这台车完美吗？不完美。因为完美的定义啊，每一个人不一样。有些人的完美是很简单，可是有些人的完美要求却很高。这个世界上是没有一台完美的车的，却有适合你自己的车。那你问我这台车适合我吗？我觉得这台车适合我，因为它的空间够大，然后也符合我可以长途行驶的一个要求。动力表现方面也是我个人可以接受的。如果你们对这台车有兴趣的话，真的是强烈建议大家到你们邻近的 Chery Showroom 去试驾这辆车，细细的去体验品尝这台车，你将会发现原来你可以用 B segment SUV 的价钱买到一台配置那么好的 C segment SUV。OK， 今天的这一集影片大概就先讲到这里。接下来如果你们还想看到我讲解什么车的话，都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区打上来告诉我。当然记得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channel， 要多多支持我们的 website www.riderath.com。我们接下来将会更新更多更好的影片给大家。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啦 ，Goodbye。